我是何瑞芝，经理把你分到我这一组。组长好。在台剧《不够善良的我们》中饰演男主角的贺军翔，因为精湛演技再度翻红，但现实生活中却惹上大麻烦。三新闻独家掌握，松山区警方在24号上午的时候，针对艺人贺军翔的住家进行搜索，而疑似就和他先前的绯闻有关。检警上午10点多对贺军翔住家进行搜索，查扣手机及其他相关证物。警方也证实，贺军翔日前已经完成笔录，这次搜索目的则是保全证据。因为贺军翔目前已经被列为妨害性自主被告，也让外界猜测，难道是因为这件事吗？看中的一个夜总会女孩，就猛亲人家伸舌头亲了3遍，亲哪里？亲嘴巴，还伸舌头。去年葛思琪核弹爆料指出贺军翔上酒店还闹出绯闻，如今两件事被联想在一块，但葛思琪却出面驳斥，此事跟我去年所说的任何这个事情是没有任何关系，对，但这个案子是不单纯，哦，据我所知是不单纯，我意外的是还有其他人没有被抓到。葛思琪爆料恐怕还有案外案，平面媒体也指出贺军翔年初到私人招待所喝酒，事后另一名女客人却对他提告性侵。对此贺军翔也透过律师发出声明，表示会全力配合侦查，同时再度强调绝对没有任何逾矩行为，一切还有待检警调查厘清。三十六何梦九游涛台北报道。